能不能不要往地下扔垃圾呀、啊？这里可是公园，你看看你扔的满地都是。我就扔那怎么了？那个臭扫地的，你家住海边管这么宽？哎，你爱护环境，人人有责，你怎么还往地下扔呢？我不扔，我不扔，你不就失业了吗？话怎么这么多呢？大姐，给我吧。谢谢。大姐，给你。屏幕前的朋友们，你们觉得我做的对吗？如果觉得我做的对的，请帮我点个关注，加个红心，谢谢。正道的